过了明日，兄尊便是致使越族覆灭的罪人，而我没有阻止兄尊，也是该死的罪人。不过，兄尊也不在乎吧，只要还能和他花前月下，本座已经决定牺牲他。 我知道你一直看我不顺眼，但你怎么敢这样对我？你这样就不怕岳尊他？你错了，我训风非常敬重你。那你为何要这样做？如今大战在即，岳尊大人在忧心战事，你非但不去替他解忧，反而在这里找我的麻烦，这是为什么？你又错了。我如今奉命将你软禁起来。 正是为了帮兄尊解忧。你疯了！我要去见他。兄尊是不会见你的。给我看好他。是。迅风，你在干什么？快放我出去！迅风，东方青苍，东方青苍！ 仙君，你不是不在四方征战参与战争了吗？怎么，这战甲又拿回来了？醒了，光子，你放心，如今他正在霁月宫里好生将养，待到开战之时，他就会以死祭旗。你若想不宣而战， 我训风定会奉陪到底。两族之战机不可避，长恒定率先兵，迎回西山神女。所以无论你愿意与否，这场战争都会发生，而你也一定会加入，也注定参战，因为我们俩是一样的，我没有选择。 你终究也没有选择。